讲大多数是因为，中间的两个 X 型的一个连接发现了问题。这个螺丝呢，可能打的比较用力，收的太紧了，两边一样的啊。还有这边，这两个螺丝如果能松动一下，基本上问题都可以解决。如果还是解决不了问题，那么呢，我们会在后面啊，我们后面还有连接的螺丝，把这4个螺丝呢也稍微松一点点，然后这样就可以了。